大家好，我是关注修车。今天呢，咱们和大家分享一下摩托车呢在骑行的时候呢，经常呢有这种摩擦到链合的情况，特别针对于这种弯链摩托车，而很多人呢却找不到故障。那像这样的问题该如何检查还有修理呢？今天呢，咱们来教大家一招轻松的自己的家修好这种。首先呢，我们看到这个大洋的弯链摩托车呢，在骑行的时候呢，就总是出现了链条在骑行转动的时候呢，打到了什么声音，但是呢，链条检查过了，也不是特别松，然后调整过以后呢，还有这样的问题。那像这样的情况，我们该如何检查把它修好呢？那咱们来告诉大家，其实这样的情况呢，我在生活中呢遇到很多在农村骑行代步的一些朋友们啊，都出现这样的问题。那如何检查还有修理呢？都有哪几个地方容易坏呢？首先我来告诉大家，在骑行中，如果真的是摩擦到链合了，它呢是不归匀的一个响声，它会出现当当当当的磨到链合的声音。那这种情况下呢，如何去检查问题呢？很简单，第一步，先把上面的上下链合拆掉以后，分别把它去掉以后呢，再去骑行试一下，如果没有异响，那就证明是摩擦到链合。而通常摩擦到链合的摩托车呢，会出现链合两边的边侧呢会有摩擦到的情况发亮，而这样的情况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地方做一下处理就可以了。这是第一种方法。针对于上下链合分别有异响的情况，我们可以一边的拆试完以后，再看一下是否有这种异响。第二种有的摩托车说我们这个链合拆掉了，但是依然会有异响，它是什么问题呢？那还有一种情况啊，咱们的摩托车在骑时间长了，链盘上面的4条固定的螺丝有一定的松动，也会导致摩托车有异响，或者螺丝松动以后呢，会打到这个车架上面，打得发亮的情况，可以去优先检查4颗螺丝。如果螺丝没有松的情况下，还有异响，真的找不到问题的，那我来告诉大家最后的2个方法。第一种我不知道大家呢有没有注意到，咱们发动机上面的固定的穿丝啊，我遇到很多车的发动机有异响，链条转动的时候有异响，找不到问题。最后来检查的话呢，发现是这个螺丝断了半截啊，断了半截以后呢，导致这个螺丝在这边呢有打到了链条的声音。当我们下坡的时候，它有异响，但是呢，当加油门快的话呢，又没有异响。最后来检查才发现是这个螺丝断了，从对面跑出来了以后才会引起这种异响。这是第3种问题。最后一种就是说，咱们的摩托车在转动的时候呢，有很规则的异响，就会转一圈响一下的情况。那我告诉大家，通常是咱们摩托车上面的链接扣磨损了，我们只需要更换一个链接扣就能够解决所有的一个小问题。最后还有一种情况，如何去检查摩托车的齿轮的一个磨损程度呢？这个齿轮我们看到它呢是呈一个直角的问题的，直角的一个状态。当我们的齿轮如果磨到有1个齿或者2个齿有这种打弯的情况，那通常这个齿轮有异响，是需要更换的啊。通常摩托车的链条有响声，都是因为这3、4种问题导致的。咱们只要检查一下，就能够自己在家里面把它处理好。好了，那现在咱们这个视频呢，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呢大家有喜欢这个电动车与摩托车维修的，记得点赞关注一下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